太宰治家庭的幸福。作者对官僚是坏人这句话表示怀疑，反而对官僚产生了同情。有一天，作者因病卧床，第一次从头到尾收听了名为《街头录音》的广播节目。节目中播出了愤怒的民众与用含糊语言回答的官员之间的对话。作者被那位官员的傻笑激怒，愤怒地流下了眼泪。然而他意识到自己并不关心政治，而是将注意力放在了家庭上。作者认为官员的傻笑是一种欺骗，是为了保护自己的防御性笑容。他想象那位官员回到家中与家人一起收听广播，感受到家庭的幸福是美好的。但他开始怀疑，在那份幸福的背后，自己却被逼得落泪这一事实。在幻想中，作者构思了一篇身模范公务员金岛修治为主人公的小说。最终，一位贫困女子因她的些许冷漠而死，作者因此断言家庭的幸福是诸恶之源。太宰治的家庭的幸福是一篇深刻揭示家庭價值背後冷漠與自我主義的短篇小說。起初，作者對官僚是壞人這一普遍觀點毫無興趣，但在病床上聽到廣播節目後，因官員模糊的回答和傻笑而勃然大怒，甚至發誓不繳稅坐牢也無所謂。與此同時，他也冷靜地自我反省，承認所傳是因變慶我對稅務問題一無所知。這種激烈情緒與理性分析的對比展現了他。最終，他識破了笑容背後的欺騙，意識到其根源在於家庭幸福這一幻想。他始終將視線投向人類的家，並最終得出結論：家庭的幸福是諸惡之源。